管制药品是毒品吗？药师怎么开这个给我？上瘾怎么办？ And these babies just saved this lame-ass party! Bubba lubba dub dub! 你想太多，管制药品不是违禁品，它是合法，但需要特别管理的处方药，像是什么安眠药、强效止痛药、ADHD 治疗药物，甚至有些镇静药、咳嗽药水，或是一种绿色的胃乳片，都属于管制药品。为什么要列管？因为这些药有可能被滥用或产生依赖性，需要在医师开立、在药师说明下使用，就会是安全又有效的。相反的，乱用偷用，或觉得没事就多吃几颗，这样才危险。 所以重点不是药本身危不危险，而是有没有专业把关并正确用药。怎么安全用药？追踪常进药师帮你解惑。我是常进药师，说出你不敢讲的医药秘辛。